妈妈说过，萤火虫代表希望。如果夜太深，找不到回家的路，就放一只萤火虫出来，让它带我回家。虽然彩儿看不见萤火虫，但只要我在，我就是你的萤火虫。我来带你回家。傻瓜。那如果让你永远都牵着我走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